刚才那首九十轮回定天玄啊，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给我点击双赞或上传热门，怎么样，老铁们？来，马上支持一下，来。哎，九十轮回。乱世雷君王，血腥山满征地黄，千百佳人半身旁，却不知他在胸膛，知道那天拒绝他，这件烂的那朵花，可是江山要厮杀，不知他花了谁家，一去问佛可有缘，佛说你等一千年，放下天下兵马权，那么方知青自有多甜，你说你愿等千年，只求这么一场缘，住着千年无人怜，那么九十轮回定天玄，第一是你为师子，他却为一张白纸，从恶笔的一开始，你就注定为他死，第二是你为老叔，他也走到了此处，若也飘下默默守护铺满这条轮回路，第三是你为寒风，他化作了一盏灯，那一夜又到三更，你远远忘了他几声，第四是你是桥梁，你共仅有十米长，他有太重的行囊，那么所以走了太匆忙，第五是你是雄鹰，他是天上那颗星，撕掉你都听不清，那么只能再等来指定，第六是你为钻刀，他是一团烈火烧，烧到刀山断了腰，他们也没舍得出一招，第七是你就为人，却看到了他的痕，在背上你刻下痕，他们三百年后再相闻，第八是你为诸侯，他却早已到白头，一人独坐这金楼，怎么他却依然没回眸，第九世你就为君，将军泪下洒千军，拿回了你的攻心，却拿不动他的心，终于到了第十世，怎么整整害了他十次，借里写的每行字，怎么只为等这一日，佛说你可还愿等，差一世六千年整，你却忘了他的背影，回想就是这场景，你付出了这么多，他却一句话没说，再苦你都没有退缩，从来没怕过风波，你笑得痴狂，你摸着自己胸膛，把人家苦尽尝，他却不在身旁，心中余欲变平淡，连着苍天都来谈，这段感情千年换，你是决定把情断。